这绝对是犯罪片中最狡猾、最狠毒的凶手，最厉害的 FBI 居然输了。父亲和儿子在夜路上行驶，一头角鹿突然出现，父亲吓得猛打方向盘，然而儿子却说没看见角鹿。父亲下车寻找，竟然撞见了一个鬼东西，父亲拼命挥动武器自卫。第二天警察姗姗来迟，父亲缩在车内发疯，儿子却昏死在了车外。很明显，凶手就是父亲，但虎毒不食子，这案子透着诡异。原来新泽西州出现了不少被投毒的市民，这位倒霉的父亲就是其中之一。检测结果显示，受害者体内残留着 L 型迷药，并且迷药剂量高于常用量的20倍。当事人受迷药影响，做出了很多无法控制的行为。这次投毒案牵连了7个受害者，年纪最大的78岁，年纪最小的9岁。老干表示，投毒者只有这几种人：宗教徒、政治犯、勒索者、恶作剧者、复仇者。这里面除了恶作剧者以外，其他类型都会在大袭击之前进行小范围试验，所以受害者们极有可能都是凶手的小白鼠。抵达新泽西州以后，老盖直接找上倒霉父亲问话，刚问了几句，他便开始疯狂地砸自己的脑袋，工作人员及时制止，老盖则郁闷地走了出来。唯一得知的就是，凶手所用的迷药也许能够使人狂暴，但博士刚刚收到实验室报告，原来受害者体内没有残留任何会导致狂暴的药物，反倒是检测出了 R 型安定剂，这种药品经常用于约会迷，并且还会导致受害者记忆缺失。可不论 L 型迷药还是 R 型安定，这都是米国小孩放飞自我时常用的玩意。就在案件停滞不前的时候，警方忽然带来好线索，他们似乎找到了受害者被下药的地点，一个平平无奇的咖啡厅。受害者出事那天都曾来过这里。一番问话之下，老盖锁定了高中生疑犯丹尼，可丹尼不在学校，也不在家里，于是小美找上了丹尼女友的家。小美来到疑犯女友的家中，她一眼就看到这女孩身上的伤口。沟通过后，女孩坦白了真相，有次丹尼带她去了某个地方，可随后她便晕了过去。等她醒过来，竟发现自己一丝不挂，而丹尼正在对她做不轨之事。女孩被下了迷药，突然电话响起，电话那头竟然是丹尼。小美本打算叫支援来，结果刚出门就撞见了骑摩托的丹尼，这次逮捕未免顺利的过头了。经过调查，丹尼竟然是个无好少年。丹尼表示，他们嗑药都会率先征求同意，绝对不会无缘无故下药的，并且他说自己没有主动侵犯女孩，而是在女孩冷静以后才开始摔跤的。小黑知道丹尼没有说谎，如果女孩吃过 L 型迷药，那么再下迷简直多此一举。如此推测下来，女孩其实是第8个受害者，而丹尼也并非凶手。随后专案小组进行了犯罪侧写，凶手是一位复仇者，或者控制了身边人来协助他。第二轮试验出现了，医院内涌现了几十号中毒者，博士和金连忙赶去调查，此时竟然出现了一位重症患者，严重到无法呼吸。医生表示，女人的病情有些特殊，暂时无法找到有效的治疗方案。另一边，黑莓组合取得了重大突破，他们发现咖啡厅对面就是银行，而受害者们全部都去过那家银行。调出监控查看，原来受害者都拿过银行的免费糖果。录像时间回到之前，一个金发女子偷偷调换了糖果，看来她就是凶手了。但调查过后，这个女人竟然是躺在医院等死的那位。医生表示女人没救了，她中了肉毒杆菌，而医院内并没有准备保存相应的抗毒素。不多时，金发女人去世了。凶手为何要害死自己？众人回到警局集合，原来金发女人只是小小行政助理，她根本没有任何化学药品知识。小帅分析女人只是凶手的帮凶，所以利用完以后就被凶手用肉毒杆菌灭口了。提取肉毒杆菌并非易事，所以凶手必然是化学家，又或者是实验室助手。电脑妹一通分析过后，发现这家大公司竟然在短短半年内辞掉了100多名员工。随后锁定了一名被辞退的苦逼化学工程师大山。伴随调查的深入，大家发现大山与金发女子有着暧昧关系，并且大山此前有不少专利和研究都被公司给夺走。试问一个老实人被逼到这种程度，他能不反抗吗？老盖等人火速杀到了大山家，可是大山并没有躲藏，反而淡定地接受逮捕。大山被关在了审讯室，警方也从大山家的实验室里搜到了肉毒杆菌毒素的痕迹。老盖与小帅找到大山面谈，大山冷静叙述着自己的悲惨命运，他的实验成果没了，他的美好生活没了，他的家庭没了，等他一无所有了，公司竟然还辞退了他。小帅非常同情大山遭遇，他忽然亮出了自己隐藏身份，金牌律师。小帅表示他可以无偿帮助大山打官司，他们可是 FBI， 法官必须给面子，到时候大山一定能得到公平的补偿和信誉。这个提议确实不错，大山心动了。随后表示下午行政楼会举办 party， 他在那里的酒馆中下了毒。黑莓组合及时赶到现场，他们叫停了这次聚会，果然所有人都中了肉毒杆菌。好在抗毒素管饱，
打过针，大家也就平安无事了。但事情总感觉哪里不对劲。突然，博士拿起笔记本过来，他表示金发女子除了替换糖果，还刻意换了信封。与此同时，大山出事了，两人匆忙赶紧去，但大山已经无法呼吸了，下一秒直接去世。原来他也吃了肉毒杆菌，为的就是封住自己的口。老盖倍感压力，时机延误了许久，众人才找到外地旅游的公司高层。然而这帮人已经通过舔信封游戏中了毒，等 FBI 赶到，他们已经错过了治疗时间，最后自然是死得多活得少。这一局老盖败了，大山的圈套一环扣着一环，先前的迷药与聚会全部都是障眼法，最后更是不惜用自己的性命来完成对资本家的控诉。以上就是本期全部剧情，请持续关注我，解锁更多悬案。滚，说的就是你，看完不停下关注再走嘛。你确定？那至少留条评论吧。